支撑心情，我们一起发。我们天天都以最虔诚的心祈祷天下无灾，可是人心不调，天下难安呐。无常灾难频频的发生，你所看到的是高雄在昨天11点多，突然之间一声巨响，就这样气爆，这种突然间惊天霹雳的消息，到底是为什么？我们都不清楚。就是这样的几条路，沿了几条路的，就这样的继续爆啊爆啊。只要在路上里，红绿灯的地方里，人多的，因为才11点多，快12点这个时候呢，在高雄市里人在路上的人应该都不少，所以一声霹雳惊天动地，就瞬间呢，就这样满目疮痍不过呢，也看到了，慈济人昨天晚上就是在凌晨开始，人人启动起来，开始投入做关怀，送茶水，送饮料，那抚慰。知道呢，送医院的慈济人马上启动，再投入，在每一个医院都去做抚慰那等等实在是感觉人间就是这样的无常，无常事都是不管是在空中地下，都埋伏了危机重重，实在每一次接到了这样的信息，都是好心疼都是一个心念，希望人人要有这样的戒慎虔诚，今世灾难要有警示的觉悟，人一定要把这一念心好好的照顾好，化在心中人与人之间呢，要赶快启发彼此爱的互动，这都是人世间苦难偏多，所以我们呢，更要心要连起来，力量呢要汇合起来。类似这样的事情，要互相安住心，互相的抚慰去照顾这一群。我们应该要用最虔诚的心，期待着伤患者呢，能平平安安的度过这一个难关更要
提高警觉，这一代的呢，应该都要警觉。曾经我也说过啊，因为人口多啊，都市里的生活系统啊，都是呢埋了危机呀。现在的人啊，家家户户都用瓦斯，这种埋在地下，那万一有什么事啊，真的实在是很可怕。生活随着人口的增加，随着社会的需求，所以呢，生活千里啊，还是重重危机。唯有人心啊，提高警觉，那这都是人尽人事啦，人人提高警觉。最重要的呢，人的意念少一点呐，消费少一点呐，那生活中呢，简洁一点呐，就这样的就可以呢，节省了很多的资源，那设施的呢，就可以呢更安全，就不会乱买乱用吼，这都是很需要。不过呢，人口一直在增加，那么在人口的增加呢，有的人很欢喜呀，但是我每次听到了人口增加，总是很担心哦。看菲律宾啊，已经呢破1亿人口。7月27号这一天呐，菲律宾呢第1亿人口已经出生了。这实在是这人世间啊，人口越是增多呢，那么对这样的人间啊，对地球实在是太拥挤啦。那目前呢，全球12个国家呢，都是冲过亿，所以人口这样的不断的增加啦，那就很自然的，这个生活圈呢，就会也是令人担心那资源的消耗啦，那污染的空气啦，这一定是会增加，让地球的负担越重。到底人的出生是喜或是悲呢？在这样大乾坤的不调和，小乾坤人心的不平衡等等，这都是呢目前人世间我们的地球真的是国度为脆啊！世间人与人真的要互爱互动啊，要不然呢，很令人担心看到了这样的画面啊，真的心都碎了。看到了那样这么多的受伤人送医院的，不只是受伤人的身体痛，生命危机，也看到了他们的家属
那样的悲痛，那不知道呢，这一波要如何来去发挥哈？这抚慰工作啊，伤痛的人要多久的时间？往生者的家属那一份心情要如何抚平他？等等，这都是我们现在又开始另一波的关怀投入。人生啊，无常在周边呐，要时时戒慎虔诚啊。